后来你怎么离开呢？因为那男生真的太玩心太重，他还是会跟很多女生暧昧。可是我离开的时候，他妈妈跟他爸爸都哭了，然后他妈妈就跟我抱着痛哭。总管走了，他妈妈说我们家少一个佣人了，少了一个可以什么时候才有人帮我做三餐啊？好爱我了，你做的最好吃一个了。其实，所以这个60%天蝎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最高的80%的。始终不爱给承诺的，不主动给承诺的有巨蟹、摩羯、处女和母羊，站上去啊！这是有原因的啦。哎，我刚刚跟你们大家好好讲一下原因。其实摩羯呢，摩羯很自私，很爱自己。不是，真的真的，我好好承认一下，就是我们真的没有很爱给承诺。但我们为什么不给承诺？是因为我们是非常负责任的一个星座，就是我们觉得说这个真的是我真的确定要跟他走一辈子，或者我确定他就是我100%的对象的时候，我们才要给出那个承诺。那没给出那个承诺，是为了说我们不想成为一个失言的人，好不好？谢谢大家。其实就是做不到。将来如果你有儿子跟你出去的话，你搞不好也会教说不准叫爸爸。会，也不会要这样子啊，不会，但是至少觉得摩羯座这样想。没有，我觉得摩羯座应该是说，他可能不轻易开口，但是他会实际行动，做了很多让对方肯定啊。哦，对，等到对方都完全肯定的时候，他才会主动再开口这样。对，我觉得女生真的好可怜哦，我们这么100%投入，然后男生说我们爱是需要练习的。对啊，我们只是人家的练习对象，真的，我们是要练习的本质。对啊，原来他们是要练习，然后我们都很投入，100%投入。一张白纸都被你们这样练习过我们呢、啊，好不好？干嘛这样？没有，我们女生都是很投入的。对啊，不是把你们当成练习对象。我们也投入啊，我们只有晚上投入练习。他只有晚上投入，白天都在睡觉。你看你的避风港已经变成这样了啦，真的坏掉了。而且处女座也是，我们要给承诺要看什么样的承诺嘛。如果你说我答应你明天买早餐给你，那 OK 啊。可是问题是，好啊，买啊。我还是注意讲好了。但是呢，我们有个计算机，就是我们会考虑到比较多方面。啊，你打我啦！你讲完了。就是我们会衡量比较多嘛，因为我们想的事情很多，我们那个计算机会有很多加减乘除。然后我们要等到达到那个东西，我们觉得 OK， 然后我们才会给出那个承诺。我觉得处女是应该是自私，所以不给承诺吧？不是，我们是为你着想，也为我着想。我想问你，处女座是不是先为自己着想？继续太太，继续太太，你要练习好再来。我要打脸！哎呀，是！哇塞！毁容了。所以没有，所以各位女生，是不是我们每一段感情应该也把它当做一个练习？每一段其实感情我不应该讲这句话的。不要那么的对你，跟你不要太投入。这是我们大家没有办法，对你们讲叫一段感情，可是对有些女生来讲，那就是一世情。真的没错，你是一段情，我们是一世情，我们是在什么样的对等情况下，对，在跟你谈恋爱。而且就是一交往就可能会有未来的感觉，女生都是这么想。那是天生的母性。没有讲的话，大家都在讲，我们讲什么？你们在讲，你们否定我们，真的每次都是女生死的。不是，我们也有被女生玩过，我们被玩的多凶，受伤也没有甩过。你不喜欢给承诺，我就有一个朋友，他跟一个处女座男生交往很久，而且还帮他生了小孩。生了小孩之后，那处女座男生还不跟他结婚，真的烂透了。我们要了他们的承诺，要有时候搞不好也很沉重哈。真的，没有，有时候你要的是那个承诺会让你有安全感。可是问题，承诺做不到，那不是不好吗？与其因为有些宁愿不讲，男生就会说：好好，我都答应你，我都给你。可是他做不到啊。对啊。所以要做到啊，要学会做到啊。没有办法做到就先不要讲嘛。你们要求的很多啊，对不对？不要讲，为什么跟他交往？那你就不要交往嘛。啊，都不要。啊，都买。人家结婚的你也没办法上好了啦。你是跟节目气成这样，第一排的人气啊。黄乔老师，我们希望你可以教一下女生，就是说如果真的希望对方给承诺的话，要怎么样开口？我们先看一下火象星座。如果你对火象的男生的话。欲拒还留，恩威并重哈。为什么？哇塞，这个好文言文。就是说，你再不给承诺，那我只好答应别人的追求喽。哦，有一点小文
会爆炸哎！不要傻傻的爱，要有一点技术。这个应该是有用。对，对我觉得对射手座好像也有用。对，对狮子座，但是我觉得狮子座喜欢有竞争。对，因为就好像说，你再不爱我的话，那个我是小白兔啊，有别人要给我吃胡萝卜。很多人排队哦。不要以为我们没有人要。对，有时候要吓吓对方啊，吓吓火象星座。我们来看一下水象星座呢。要吓他们，对不对？啊，对对对，对，要吓又要疼又要吓这样，哎。对好像是这样，有一点，真的是这样子哎，会这样哦。对啊，好，我们来看一下水象星座怎么对付啊，借力使力，勾引上钩，引诱。知道我有借，我借纳到使力，然后我就引上钩了。没错哈，然后还有，就是比如说，如果你要给他们主动承诺的话，比如说你带他们去参加婚礼啦。或看别人家的小孩好可爱啊，那别人的宝宝，我们是不是应该要这样子进入下一个阶段的话？就一个美丽的，对，就一个朋友，对对对，也编织一个梦想给他们。对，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土象星座对付土象的话。生涯规划一定要帮他规划，蛮实际的，蛮实际的。没有，其实就是跟土象星座就是类似，比如说好，我戏棚下站久了就是我的嘛，哈，就是好像让他在生活上面不可或缺你的存在。久了久之，他就会给你承诺了，但是可能要等久一点啦。好，哇，有准，威胁利诱，好，就是告诉他说：“亲爱的，我这个月好像没有来耶。”哦，吓不会吓跑吗？好狠啊！哇塞，用骗的哦，其实要给他们一点责任感啦。那如果你是要说没有来，然后办婚礼那天说不好意思啊，来了怎么办？对啊，不好意思，突然来了。他就已经在办啦，对不对？对啊，你可以去画上另外一条线啊。目的已经达到了，就他会不会想就想，就是说你在整我就分？不会不会，你都有了他还不娶你，你能嫁这种吗？对不对？对，因为不然风向其实心很不定啦，一定要想办法让他们有责任感。好，那么接下来老师要跟我们大家讲的是，有些男生不喜欢回家，来帮我们分析一下，老师什么星座特别不爱回家？OK， 巨蟹和处女其实比较少一点，还好，他们比较顾家一点，超恋家，对，比较恋家，对不对？巨蟹座蛮，所以二十很低啦。这个我倒觉得，张立东是不是其实蛮爱回家的，蛮爱回家的，算蛮宅的。是说在一个家里，但是有很多女人。对，你现在抓到，我现在在误解了。回家急着上哭了，是会有习惯回家睡觉的，但是他下午跟晚上十点以前去哪里，你不知道。有些人他就喜欢恋家，但是因为他是叫人家到他家嘛，就是对啊，他不去别人家就恋你的家这样子。回家是需要练习，或者是回家上午。回家要练习。好，我们看一下40%的天蝎、牡羊和金牛哈，不爱回家，对，不爱越来越高了，对，哎呀，越来越高了。我们看一下60%的双鱼、天秤、摩羯和双子，摩羯很爱回家啦，哇塞，哇，我们讲的是双鱼都睡别人家了，对，摩羯不是不爱回家，摩羯是爱去潜鬼，是，可是我觉得天秤是因为家里太亲了。为什么？为什么留电话？为什么你在钱柜睡的觉比在家里的床上还多？钱柜就是你家。我在钱柜沙发上睡觉那个时数已经超过我在家里面床睡觉的时数。但为什么会这样？原因是因为其实摩羯他是我们是一个责任感非常重的星座。又来了。我在我那一区，那就很多人到我们那一区就说：“哎呦。”闹哥，我们现在来到你这一附近，你要不要出来陪我们大家一下？你是我们的开心果，你应该要出来一下。我们是一种责任心。我觉得这个时候我不能再待在家里了，我应该要出去，就是跟他们，就是帮他们欢乐一下。我不入地狱，谁入地狱？所以其实我对自己的家，我是非常爱我的家。对，我跟你说，因为我们家现在没有女主人嘛，如果家里面有个女主人的话，我觉得很爱回家。而且你就算有女主人，我觉得你应该住到九份去。啊，你住的太方便了。而且我跟你有一个周末，我曾经为了躲避，就是说这种轰炸不断的局，我一个人开车到乌来的深山里面，在那边住了2个晚上，因为我怕我待在台北，我觉得很忙碌，所以我们是责任心太强，有的 guilty 了。